不当即将耻辱遣返回国审判。于是他诚恳跪地请求上级能再给次机会将功补过，并保证查出幕后指使人老枪。经过对女服务员严刑逼供后，得到一本代码对照书，以及传递方式是城隍庙前的告示栏。同时得知负责粘贴传递消息的是个瘸子。很快可疑人物进入特务视线，可奇怪，正当实施抓捕时却突然取消行动，原因是王天香发现此人竟然是司令部的清洁工。可身为这种卑微职位，根本不可能拥有得到情报的能力，所以他绝对不是老枪，幕后定有其人。而且武田不久前得知，老枪的上级代号叫老鬼也藏匿在司令部内，这个老鬼才是最大的幕后领导人。所以武田想将两人全部抓获并立功弥补，同时准备策划一个陷阱引出老鬼，计划发送一条假情报，如果地下党有行动就说明猜测属实，随后顺藤摸瓜将他们一网打尽。内容10月31日，西郊百草堂有重要会议商讨，发送情报以及经手人员又全部锁定，首先由收发员顾小梦接获，再由1点组组长李宁玉翻译成正文，然后再由顾